Hello. Super N， 我是 Happy H， 我是 B Blurry B， 我是 B HB 啊！哥们儿爱你，爱你哥们儿，你爱哥们儿，爱哥们儿你，哥爱你们。造大西瓜，来，哥们儿，我最近遇到难事了。我就知道，又是我请客呗。今天我买单。问题这么严重吗？我谈恋爱。哦，特别可爱。哦，一会儿就来了。哎呦，你女朋友来，怎么我有点不好意思呢？这不是好事吗？但是有个小问题，因为我之前见过她的朋友，巨狠，全都是嘻哈圈的大神。我说我也有朋友啊，今天我就让她见见我的两个嘻哈大神的朋友。一会儿还要来嘻哈大神，太好了太好了。说的是你俩，你的意思是让我俩装 rapper 给你撑场子 ？Yes， 告辞。哎，别，你把果盘给我吐出来！你俩这样，我花那么多钱发型白做了。不，咱不闹了，说。对，这能行吗？穿着这，你也不接说说上哪 rapper 去 ？Easy， 我都给你俩准备好了。哎呀，很简单，什么？你俩一定要帮我撑住场子啊，要不然我这女朋友发现我吹牛，她肯定不喜欢我了。万一我俩分手了怎么办？这什么玩意儿？这是我要这金的吧？我要赢了。嘻哈特别简单啊，你们试一试，随便弄，几个动作就可以。这样，倒车，倒车，切菜，切菜，搓澡，打轮，打轮，没事压压韵啊。我相信你们，他已经到了，我去接他了啊。能行？能行吗？给我手站胳膊。每一次。都在徘徊孤单中坚强，每一次就算是受伤也不算泪光，我知道。你别知道了，快走。怎么弄？行不行？什么玩意儿？你等会儿，你等会儿，你那衣服上挂个帽子。不是，行，有帽子吗？我帮你弄掉。哎，这还有个眼镜。准备一下。哎，好紧张啊！怎么还有这个东西？笑吗？不，这整的这能行吗？这是。啊。Hey man, this is my girlfriend. This is my brother one and brother two. AK 十 ，Homie 刘。Hi. Hey man. 人家是女孩。Hey woman. Hello. 我经常听蒋龙提起你们，说你们是他最好的朋友。No.我们为什么是好朋友？因为我们三个都爱吃肉，并且我们三个都喜欢玩节奏。没事，在一起特享受。欢迎加入我们友情的宇宙。你们说话真逗。因为喜欢 flow。没事就爱 solo， 欢迎一起嚼六，继续 bro 啊，耶，他叫爷六，啊，嗯，这叫爷六，嗯，他叫长翅，那么你叫啥？我叫蒋史梦，那个叫我萌萌就行了啊。我先出去上个厕所。厕所出门往左。好。然后再往左，最后再往左。不如我直接往右。往右会破了 flow。萌萌你真优秀。哇哦。Oh no。这整的行吗？这整的呀，太好了，这多棒啊！真的，不愧是 SHB。爱你们，哎，厕所人好多。
我们在做嘻哈呀。萌萌，萌萌，看你笑呵呵，哎，不如坐下，赶紧唱首歌。好。张弛，唱首歌。萌萌想听什么？我给你唱。我想听 Duffy 的 Warwick Avenue。我给你变个魔术。非常厉害。Magic。今天老头在家。嗯。明天老头不在家，放后边了。后天老头出来了。哦。Wait a moment, wait a moment。今天老头在家。明天老头不在家，在手里。因为老头在他家。哦。Wait a moment, wait a moment。今天老头在家，还有呢。明天老头不在家，他后天老头黑头发。Unbelievable！ 造起来，Wait a moment, wait a moment。我闺蜜到了，我下楼接她一下。魔术你们先变着，老头还焗油了。老头，我这皮盖这老头的变得行吗 ？Unbelievable！ 真的，不愧是 SHB。哎，等会儿，不是，他刚才说他有闺蜜要来，闺蜜、我能不能给他闺蜜变这个老头的魔术？黑色头发给你了。哎，我也单身啊，给我 SHB。哎，小雪，哎，给我吧。哎，别动了，哎。我闺蜜到了。进来吧。嘿，man。哎呀，男闺蜜。这黑老头给你吧。这是我发小，也是个 rapper，AKA 卡布拉号。啦，冰冰冰啦啦。哎，这是我男朋友龙龙。哎呀。What's up, man? What's up, man? What's up? 这是他哥们阿池。今天老头在家。明天老头不在家。今天老两口在家。明天老两口不在家。他们还有个大孙子。谁胡说的？我叫爷六，他叫张弛。那我们坐。阿牛可逗了。紧急会议。来者不善，专业 rapper。你们要不要把麦关了再说话？咱们用自由风格打败他。什么是自由风格 ？Freestyle。SHB。嘿 ，AK 号，今天你的来到。让我想起了一零五零掉掉啊，被踩到。哎，小子，听说你叫 AKA 号，但是在我看来，你是如此的可笑。山炮，猕猴桃。我叫爷六。他叫张弛，那么另一叫啥？万能蝶。开会。我是这不是太厉害的？他能跟我能听懂 ？SHB。萌萌，其实 freestyle 我们说的很一般，但是我们觉得做个 rapper 真的很简单，抓个 beat。教你个口诀，特别的好学。第一句往上扬，第二句往下荡，第三句加 skirt， 最后 hold on。没镇住的，来个绕口令。整个。八百标兵奔北坡，炮兵并排北北炮，炮兵怕把标兵 skirt， 标兵怕碰炮兵，好了。有点厉害啊！要 put your hands up，
你们的 rap 真尴尬，现在跟我一起往下打趴下。如果这是复联三，那我是灭霸。告诉你们个秘密，我来自东南亚，港往南西都喊得红麦，这都红麦台，红的黑的红麦，红了哈咱们的康风台，红马台那个我是南极。打了！爽！别急！我还有个魔术，我给他倒立。我还有个魔术，用瓶盖变魔术。好了，我能等过。行了，我能等过他。你们非常好了，萌萌。啊！我吹牛了，因为你朋友都很厉害，尤其是这位来自东南亚的哥哥。所以我也想让你觉得我的朋友也很厉害，是我让他们假装 rapper 的，他们不会 rapper 也没很厉害，但他们俩是我最好的朋友，我也想让你见见他们。其实我都知道，我早就看出来他俩不是 rapper 了，他们是 dancer。 我一出去他们就跳，可热闹了。不是毛毛，你心误会了，毛毛，我们就是 dancer， 还是 brother？ Yes, sir。 毛毛，啊，那今天就让你看看最 real 的 S H